倒计时，1、2、3，亮起来 ！Hello， 老铁们好，二哥的河南花商店，基本上1个月快满月了吧？排队都不用说了，生意好不用提了，大家有目共睹。关键，碰二哥现在最多就是二哥，你大光熟门大蛋的，你说的是，老铁们，我的店开了以后，早上花汤，中午烩面，晚上炒鸡，炒鸡给拿来，烩面给拿来，乱喷我，想烩面嘞，想炒鸡嘞，哎，让他看看。为了能排队，看见没有？延长时间，下午延长，走5点半，延长14点。还有，光点餐口，还有左右分开，两边都管点。哎，这别丢了，这在吵他们。忘了收了，1200万收了啊！好。哎，这个先贴着啊，这还没开始呢，看见没有？晚上5点到23点，贴着1200万了。噔，往哪看？往哪看？我那时候排队的时候排1个半小时，我不是说了吗？一个不正常的小二哥开了一个不正常的，那我说的是早餐店，现在不是早餐店，开了一个不正常的河南烩面、河南花汤、河南炒鸡体验店。